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看看我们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情感导师于博宏老师，欢迎；情感导师莎娜老师，欢迎；情感导师雷鸣老师，欢迎；情感导师辛唐米娜老师，欢迎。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分享4位导师的人生智慧，看看他们如何帮助今天的嘉宾朋友走出他们的情感困惑。来了解一下这对的基本情况，请看。我也想和你有一个完整的家，但是这些都需要经济稳定。我们现在欠太多债务，你等等我好吗？我们相爱5年，互相陪伴了对方5年，在我觉得我们的关系可以进一步的时候，为什么你选择逃避呢？我的所有工资全都交给你，生活上一直和你分担，为什么你就看不到我的付出呢？我对你的要求从来就没有那么高，就希望你能把承诺我的做到就行。我现在的一切都是因为你，是你让我变得负债累累，压得我喘不过气。我只是希望你能真诚地对待我，有责任有担当，能撑起一个家，不要发生什么事情就让我冲在最前面。我也想被保护。有请这对情侣，有请。王先生41岁，来自河北，个体，有请。姚女士37岁，来自四川，待业，有请。今天是姚女士报的名，是吧？嗯，对。您要来干嘛呢？我就是现在对我的男朋友越来越不满了，因为我们2个已经在一起谈了5年了，然后他现在就是跟以前就是完全是2个人。以前嘛，我们2个谈恋爱的时候，他那个时候就是对我是特别的呵护，然后也对我特别的好。你说买菜回家的话，我做饭他都会帮我洗菜，然后帮我递菜。现在是怎么着了？什么都是我自己做。他就是跟大爷似的，回家就是一下就躺在那里打游戏。那个词儿我们北方念大爷，不念大爷。大爷也不是他说的那样，主持人啊，大爷说话了，大爷，大爷说话啊，来，大爷。就是因为他说他不喜欢洗碗，然后呢，我正好也不会做饭，这样不就正好互补吗？然后我们就说好的，他做饭，然后呢我来洗碗，并且呢家里啊，你像蹲地呀、什么擦桌子呀，那些活儿也都是我的。还有就是有时候了，我去外边工作嘛，10天半个月的不回家，然后呢，地他绝不会蹲一下，就是必须等着我回去，还给你留着呢，你快来蹲吧。那你说？那你瞎说。那你说有这样当大爷的？那您是大爷呀？不是这个意思。我不让他干活的话，他是不干，就是这样的。所以他回来我得安排他干，他懒嘛。然后现在就是还有就是抠门。你说这5年来，我说实话我都没有收到过什么礼物，什么花都没有。也没有啊，咱们刚认识的时候，那次好像是过情人节嘛，我不是送你块手表吗？我看你也没戴个3几次，后来那表扔哪儿都找不着了。那个手表是200块钱的，他不走了我怎么戴？就戴了2个月就不走了，进水了。然后也是就是认识我们第1年第1次就送了我们1个礼物。你说5年了，你说女孩子有的时候多少都有那么一点点虚荣心，人家看到人家的女孩啊，人家都有什么礼物呀，不管什么花。都有一朵，你说我这什么都没有，我特别羡慕人家那种情侣。主持人，我就觉得呀，你说送那个鲜花啊，就是看着好看，也没有什么用处。你说过几天就没了，我就感觉还不如买点肉回家吃了呢。还有就是家里面就说生活开销都是我的，然后那衣服你买的哪件衣服不是我给你买的，你就什么都不管，什么家里都是我，你就是抠门。你说我跟你在一起这么久了，我确实是我什么都没有。5年来，你说一个女人的青春浪费了在你身上5年，你什么都没有。那你说什么都没有，那我挣的钱不也都给你了吗？你说老说这话。还有就是主持人，就是你说我跟他在一起5年了嘛，你说2年前我就提过这个事，我说我想跟他那个就是领证嘛，他也见了我的父母，然后我也见了他的父母，我就说我们2个把证领了，他就推脱，就不给我领啊。哎，这是为啥？其实我也愿意领证嘛，但是现在的情况啊，就是经济这方面不允许，然后
因为你办婚礼不是说领个证那么简单嘛，你还拍婚纱照啊、旅游啊，包括有点彩礼呀，还有再买点首饰什么的，到处都是花钱的地方。关键是现在也没有钱呀。不是，我估计不是这个原因，我估计不是这个原因，因为他的父母不喜欢我。但我的父母是对他是比较看重的，因为他去我们家这5年来，每年过年的时候都去我们家。然后我们家第1年他去我们家的时候，我妈还给他发了红包的。就是我去他们家，我见他的父母第1次的话，就是什么都没有，然后我自己还得买菜做饭去他们家，他父母就是给我那种不高兴的脸色。父母他们就是人特别老农民嘛，又不会什么说什么话，但他心里边肯定是有你的。你说找这么个漂亮的儿媳妇，他能不高兴吗？那家里养那个小柴鸡儿，那下那鸡蛋他自己都舍不得吃，都给你留着呢。那每次回去不都得拎一兜子走啊？还有那小鸡儿，原来养了，主持人不知道我们家就是我妈养的10几个小鸡儿嘛，那我肯定不知道。他每次回去隔3差5都要杀一只，现在刚开始养了10几只，现在都快被他吃完了。他吃肉的时候吃的可多呢，可香呢。那杀鸡也是我自己杀的，你说你们家谁都不动，都是我自己杀的。那你要是把人家鸡都杀了，人家肯定恨你啊！养大的鸡你来了就不杀，而且在地里，农村有院子嘛，我妈他们就在院子里，种了点辣椒，因为他们四川人爱吃辣椒嘛，就每次回去都。所以你要表达的是你父母对他挺好的，挺好的，只是有的时候了他不善于表达。行，那你为啥不娶人家呀？你父母也满意，你娶了不就完了吗？就是我们现在的状况啊，就不是说没有钱这个状况，就是说还有好多负债，所以说现在根本没有条件去结这个婚。谁的负债呀？负谁的债呀？负债是这么个情况，因为就是就3年前我家宝，就是我儿子要上一年级了。离过婚是吧？对，我离过婚的。孩子判给你了是吧？是，然后他不是要上1年级了吗？当时的时候就是想着给孩子更好的条件嘛，然后就想让他在那个城里面上学。我就那时候我也跟他商量着，我那时候已经跟他谈了2年了嘛。我说那个我们在城里面买套房子，首付1套房子。当时的时候他也同意，那时候我还在北京上班了，然后我不是也有点存款，我们2个也有点存款，然后我就贷款，因为钱不够，当时的时候贷了有差不多10来个吧，是用我的那个公积金贷的。但是就是因为工作不稳定嘛，然后他不是后来就去他们老家上班，我也跟着去了。我去那边的话就是人生地不熟的。他是这么跟我说，他说那个你跟我一块去我们那里上班，我养你。他说那个我现在找了一份好的工作，他是这么跟我说，他给我画大饼，他说的那个他养我。我就跟他一块去，我去那边上班。其实我去了另外一个城市，我的那个工资包括就是肯定是就不一样了呗。放弃了我的5险1金的工作，他当时也跟我这么说的，主持人，他说的我回家给你借一点，帮我一块就是还账嘛。结果我把工作一辞，跟他一起来到他的城市，就没有音信了。那这个房子他到底付钱还是没付钱呢？没有，1分钱没付。没有。哦，那倒是干净了。房贷谁还的呢？我在还。你在还？对。所以说。男生当时是答应您要帮您去筹措一点资金的，对，他没有兑现诺言，是吧？后来这不是我上班，他也在上班，上班情况下就是工资就是不高嘛，我是不是得自己想办法还债？最后就是怎么说呢？就是乱投医，被骗了10万。当时确实是因为当时他买房的时候呢，那时候我可能也是有点太激动了，可能说话有点吹牛吹大了。那会儿说我借钱给他还上。但是后来啊，就是感觉真正去借钱的时候，就不是那么回事了嘛，根本就借不出来嘛。后来也没能给他就是食言了嘛，这个确实是我的错。好，但是后来就是我工作挣的钱，反正多少的都给他了，也都帮他还了这个债务。我也没有说有钱我没有不帮他还，我自己花了怎么的？是吗？因为是。他就是因为为这个事了，我付出也挺多的。这个主持人，原来就没有这些负债的时候了，就是我那上个班其实挺滋润的，没事了，那时候还钓个鱼，没事跟朋友们出去啊，自驾游啊，钓鱼啊，聚会啊什么的。有的时候跟那个客户什么的联络感情啊，偶尔还能弄点小活儿，自己挣点外快什么的。但是自从就有了这个外债之后啊，反正有钱都给他了。反正现在那时候了，多少钱？他是你看主持人他就说了，他给我了吧？他每个月5000块钱的工资，但是他有车贷2500，是不是我得给他？然后他的生活费
1000多块钱，有的时候还拿2、3千，你说我还倒给他了。后来我就找了一份工作，就是那种在网上做那个带货，然后这方面的，就是后来每个月就差不多有2万块钱的收入，就慢慢的把我的账就差不多填平了，都差不多还的差不多了。但是这2年基本上都是我在还账，我努力的还账，把这个账。那我也帮你还了呀，那你忘了吗？那一次你家装修需要花几万块钱，其实那个时候也是赶巧了。我跟我朋友合伙接了个那个装修的活儿，然后挣了有个几万块钱，不都给你了吗？你是给我了，我承认你给我了，但是你给我，你不知道你每个月开销多少，你用多少，你的车贷不花钱吗？行，那会儿还完了。这个账算不清楚了。我要是你，我就不应该拿他的钱，拿他的钱也都是要给回给他。现在账算不清楚，然后他就还说你欠的。就是你还拿了他的钱呢，你们说的清楚吗？没有，当时就是还完车贷之后，就是我基本上就没有什么花钱的地方，就是有点零花钱嘛，所有的钱都给他了。你看，男生就认为现在女生是不是还拿了你很多钱走？他就说给我还账，我也没有说他拿了我很多钱，我只是说我也为这个家付出了这么多，就是他总是不认可，他总是说我好像1分钱没出这样。接着往下说。他以前有什么都会跟我说，老老实实的交代。可是他有一件事情就是瞒着我的，就是什么事儿？他家的孩子的这个事情。他也等于离异是吧？对，他也离婚，他2个孩子。我也是离异啊。这个谈恋爱的时候都知道双方离异是吧？都知道。但是我不知道他家的孩子居然还有一个抚养费。这都有抚养费啊。当时他跟我谈恋爱的时候是这么说的，他说因为他离婚离得干净，房子车子留给他的前妻，钱那些都留给他前妻。他跟我在一起的时候，他是一身金光，什么都没有。他们不给抚养费，因为他是净身出户，他当时这么跟我说的。后来我们俩就一直这么过着呗，过着，然后就是这2年，今年就发现他就不对劲了，他就是反正就是怎么说呢，我家的那个钱嘛，就感觉我就对不上账，每次他在我这里拿钱的时候拿的特别的多，就是有的时候。他说有朋友3次应酬，你说我不给他钱也不可能，一个男人在身上没有钱也不行。然后有一次有1000的要，每次都是这样的。他说吃个饭你不可能说给我200、300，我说那行，然后就给你。然后从那个今年的话，那个时候我们账都还的差不多的时候，他每个月在我这里的话，基本上都要拿4000块钱左右，4、5千。有一次他跟他老婆。他跟他前妻嘛，就是在我们家里面打电话，我听见了，我就问他，我就因为感觉这个钱不对劲，我就觉得有猫腻，然后我就问他来着，他跟他前妻在那边吵得特别的凶，他又跟我发火，我说你跟我发什么火啊？你跟你前妻吵了架，你跟我发什么火啊？他说不是因为钱的问题吗？我说你们2个不是扯清楚了吗？怎么还有什么没扯清楚？我都5年来了，你们还没扯清楚吗？他又不跟我说，后来怎么着了？我有他那个前妻的电话，我打过去，他前妻说今年1年到现在1分钱抚养费没给。说今年1年还没给我，后来这不是知道了吗？是有抚养费的是吧？是有这个事，反正。那你为什么骗人家？也怨我吧。刚开始的时候是我没敢跟他说嘛，怕他生气嘛。但是当时我觉得呀，就是我们2个人都有工作嘛，1个月1000块钱也不是很多，我感觉没什么压力，很轻松的，所以说也没在意这个事儿。但是自从有了这个负债之后啊，那就不一样了，根本就没有能力来支付这个。哎呀，你这5000块钱真是值了老鼻子钱了，你什么事儿他都把他每个月交那5000块钱挂在嘴上说呀，所以你说你多笨呢？就现在每个月给他支钱呗。对啊。那你干嘛还收他的钱啊？你们俩也没结婚，从此分开嘛，财务他挣他的，你挣你的。他够用就够用嘛，他不够用就算了。就是因为他名义上就是说了把钱给我了，其实我都没有收他的，但是他又拿回去了。他当时他跟朋友3次都说他每个月都是我管账，我都只能默认呗，因为朋友3次。您这挺聪明的哈。不是那么回事，我给的。多大呀？现在他不是又是这么一回事嘛？你说今年不是3月份的时候，我那时候就是因为那个工作有的时候不顺心，他就跟我这么说，他让我去那个借钱。他让我去借钱，我说借钱干嘛呀？他说他投资一个项目，就是工地上一个项目。我说我没有，我当时我就说我没有钱，我也找不到你借钱，我就这么说，然后他就没有理我。结果几天回来的时候，他就跟我说，他说那个工程谈成了，我说谈成了钱了，他说他借的，他这么跟我说，他说那到时候他说那个有钱了咱们再还。我说你借的时候没跟我商量这个事情，你为什么不跟我商量？他说那我办了，他说还有就是他说你也别上班了。借了多少钱？借了20个。借了20个，然后他说那个你别上班了，他说那个我们那个食堂开的时候让我去当老板娘，他说我们那个食堂要缺一个人管理，要自己家的人盯着。后来我一想也是，我说那个钱不可能是被别人给套了，然后我就说行，
我说那你那个20个怎么借的呀？他说就是找朋友借的，找朋友借的。我说那你每个月还多少？他不跟我说，他这个你不用管，他到时候我会让你过上好日子就行了。哦呀，真他这么说相是什么？真相的话就是他找他朋友让我还呀。就是那个工地上食堂，这个因为这个也是靠朋友的一个关系嘛。不是，我知道，这不是投了吗？食堂现在挣钱没有啊？这样这不是让我离职吗？我就当时的时候我也想好了，他说下个月就开了，然后我这工作也不顺心，后来我就离了。离职之后，然后我就等啊，他就让我等着，就说下个月开，4月份开，也说这都几月份了，我就等到现在，我到现在就是没有工作呀，他就让我等着。然后那食堂怎么样了？食堂当时是因为我以前没有在工地上做过这种事儿，就是当时想的简单了。您就告诉我，您的20万的投资现在还剩多少钱？现在基本上花完了。你现在还没有开，但是只是时间问题，因为那房子已经盖起来了，就那临建嘛，就生活区。您等于花了20万盖了个房子，叫工地食堂。对，因为它好多嘛，因为打地面了，盖临建呀，那个厨房，卫生间好多东西。但这个后期是能收回来的。后期什么时候收啊？上了工人就能慢慢收回来了，因为你就是还得给我发大饼，你还得跟我说。我这个没有给你画饼，因为这个一上工人了就会收房租，房租是一方面，然后你食堂、吃饭这些都能挣钱，然后超市嘛这也能挣钱，所以说当时呢，我想让你过去呢，就是你毕竟当时人家不是同意过去了吗？我也是为了我们。那他过去没过去啊？现在还没过去嘛，还没正式开始呢。那你那么着急让他辞职干嘛呀？当时不是想的简单了吗？哎呀，我以为马上就能开嘛。您看，结果没有那么快。41岁的人，因为以前没有做过这方面的。那您现在做什么呀？现在就等着那个食堂开呗。您现在靠什么生活呀？现在还是没有收入，就靠我呗。我就有点小积蓄，然后这几个月从3月份到现在，我的房贷。包括家里的生活开销都是我自己在您现在家里面一个月生活开销多少？你家里面就是我跟我妈得拿1000块钱生活费，这是1000，房贷2500，这就3500，然后我们这个住房子、水电气啊这份生活面，反正一个月也得5000块钱。那今天来的目的是啥呀？就是我觉得我就是对他有点不满，他现在就是也不会心疼人，什么压力都是当我。你们俩没结婚，你干嘛不走呢？我是因为我家孩子从3岁叫他爸爸，已经都5年了嘛。我也其实说实话，我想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孩子现在不是8岁了嘛？你说我的感情，我跟他其实也是有感情的。我只是觉得对他有的很多情况，就是一些是他现在特别懒惰，然后没有责任心。我想让他就是有责任心一点。其实说白了就是你们虽然没有结婚，对，但是已经在一起，深深的搭帮过日子了。对，是这意思吧？嗯。你现在离不开他，是因为你那个小孩，你家的小孩，对吧？男孩女孩？男孩。儿子叫认输做了父了，对吧？对，一直都是。从3岁开始叫叔叔叫爸爸，叫了5年了。你怕这8岁的孩子又一次的颠簸流离，是吧？对。你怕他情绪上接受不了，所以你希望他改一改，对吧？我希望他成熟稳重一点，又有责任心一点。那每个月让我来背负这个，一遇到问题，反正都是我去解决。那现在遇到这个问题了，那你就扛一下呗。那我不是现在也扛着呢吗？那等以后挣钱，那钱还不都是你的？我现在又没跟你结婚，我让你跟我2个结婚，你都不愿意，你怎么可能说是全是我的呢？咱们就能结婚了吗？所以也挺奇怪的。领证就9.9块。不是啊，所以特别奇怪，他什么都没有要求，他设置了一堆领证的条件，是不是这意思？其实，主持人，其实。这一切的，我感觉这一切的责任都在于他那会儿贷款买那个房子。他买房子跟你有啥关系啊？他当时就黑上心了要买这个房子，因为当时我们没有积蓄。他不买房子，儿子在哪儿读书啊？那不是学区房吗？村里也有学校，也都能读书啊，不一定非到城里啊。所以就是嘛，所以你不是孩子的亲爹嘛？不是，当时我是这么跟他说的，我说咱们俩现在都工作，你当时可是跟人说要帮人还钱的，攒点钱，因为刚开始他不同意嘛，他这个脾气又挺犟。所以呢，我明白了，这次叫图穷匕现。您这房贷还差多少？这房贷这刚买才买3年嘛。还差多少钱啊？还差应该是20多万。还差20多万，您还完钱他就娶您了。人家不就是介意说结了婚有20多万的饥荒吗？是不是这意思？我听明白了。也不是，我不是说反对他买房，当时我跟他说的就是这房子已经买了，当时人家也没嫁给您，这追究有意义吗？
所以说当时这几年过得这样，我就是因为这个嘛，所以我这跟人家有什么关系？人家也没花你钱，人家也没说你交了钱，人家拿去还房贷，没有啊，人家自己挣钱还房贷，他可没花你的钱。所以，问题到底出在哪儿？你好好听听老师们的分析吧。哎呀，人呐，什么都可以有，就是不能有贪念啊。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一开始，他告诉你，我会养你的。天下人都知道，这是男人最大的谎言。您信了，陶醉了，投入怀抱了。你看，谁占了谁的便宜啊？他养你了吗？结果多多少少还是你在养他哎。你已经过了耳听爱情的年龄了。他说说而已，你就听听而已吧。这样的男人，即便和你再婚，我真断言，离婚也在不久的将来。你自己去思考吧。谢谢。来，莎娜老师。姚女士，我觉得你特别的逗，就是你怎么能够天真的就跟一个连孩子抚养费都不给的男人谈恋爱呢？那是他亲生骨肉啊。他能说因为离婚我净身出户了，所以我就不付抚养费了？法律我不说，我只说从人性上，他不是一个爹呀。你说一个男人连自己的孩子都可以不管，这个男人首先从这一点就不能找啊，人品就有问题呀。他怎么能对你的孩子好？你想什么呢？你是天仙吗？还是你身上有什么魅力能够让他自己的孩子不要，对你和对你的孩子特别的好，养你和你的孩子？这是一个基本逻辑问题呀，姑娘。你追着屁股后面就要嫁给人家，结果弄得被动，人家还不娶你，你都不知道这个男人是个什么样的男人，你就要嫁。你不能自己骗自己呀。你自己骗自己，你骗得了这一时，你骗不了这一世。你可能接下来就一而再再而三的跟着他栽跟头了，苦日子也就接踵而至了。先顾好孩子吧，甭管孩子管谁叫爹。我觉得最重要要给孩子一个健康的一个成长环境，跟一个人品正直的人生活在一起吧。谢谢。谢谢莎娜老师。谢谢老师。雷鸣老师。你可以骗自己呀。你为了给孩子营造一个有一个人把你当儿子来爱，你可以管他叫爸爸。你为了给儿子营造出这种虚幻，你当然可以骗自己啊。那你打算继续给你儿子装这天下太平装多久啊？现在不知道了。你想他走吗？我不想啊。不，考虑一个8岁的懵懂的孩子。你跟他说实话吧。这是实话呀，我不想他走啊。那你不想他走是吧？啊，努力嫁吧。米娜老师。很快你就会为了你的儿子一定要赶这个男人走了，因为儿子们长到一定的年纪的时候，首先要做的事情就是跟爸爸作对，就是不服管。特别是当这个爸爸在家里头什么活都不干，而且妈妈对他怨声载道，有的时候父亲对他脸色不好的时候，儿子为了证明自己长大了，就会显得不像小的时候那么可爱了。于是无论他是亲生父亲还是继父，都可能会对这一个孩子有不耐烦，都会觉得这是个熊小子。亲生父亲哪怕是吼一顿打一顿，过2天他们俩又好了，甚至2天都不用，一会儿就好了。但是你会受得了他和你的儿子之间发生这一类的冲突吗？你会受得了你的儿子大吼一声，你又不是我爸，我又不跟你姓王，然后他啪给你儿子一巴掌，你受得了吗？所以没什么呀，坚持到你的儿子会替你赶走他，比你赶他赶得要快得多。很多时候女人自己以为我必须得去找一个港湾，找一个安全的地方的时候，却忘记了你已经成了一个港湾。你不但在容纳你的孩子，在你的港湾里头温柔地保护着他，同时还可能因为我们女性本来拥有的一些软弱，一些对情感的向往，对所谓圆满的渴求，导致放进来了一些想在您的港湾这边占便宜，
暂时避避风头的人，还是分手吧，别再想着怎么去嫁给他了。我没有什么走还是留的建议，没有任何建议。我只是觉得，在一段关系里面，你说两个再婚夫妻一点所图没有，情60秒。燕子，我们两个在一起，从相识到现在，已经有5年了。这中间有磕磕绊绊，风风雨雨走过来，我觉得真的挺不容易的。虽然现在咱们的生活有点困难，但是我觉得只要我们的心在一起，共同去面对，我觉得这点困难对我们来说算不了什么。我希望在以后的日子里，我还能陪你走下去，我也会改我的毛病，担起更多的责任。希望我们能一起幸福地走下去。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你不用跟我说那么多甜言蜜语。现在我是没有工作，但是你每个月得承担起一个家的责任就行了。没问题，我会用事实证明给你看的。要求很低啊，老王，只要每个月给生活费就行，没别的要求了，啊，是吧？是我只是想让他把这个一个家的责任担起来就行了。谢谢两位，请回，请回，请回，谢谢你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栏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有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小心被骗，小心被骗。博宏兄，虽然我也知道两个人肯定会双出，但还是想提醒，再婚其实比初婚都要慎重，要慎重。俩人都会出来吧，但他们俩真的，我太不看好了。就是两个，这姑娘真的以后会有她跌跟头的时候。我觉得二位都是揣着明白装糊涂的技术流，爱出来不出来。都还没结婚，干嘛老谈钱？你们这个顺序的搞反了，把恋爱谈得这么难看。不是，人家就不是为了谈恋爱，人家就是为了搭帮过日子。搭帮过日子，咱非把它当成一个谈恋爱，你知道吧？是咱把人家当成了谈恋爱了，人家没这么想。祝他们合伙顺利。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请开门。其实我真挺想和你结婚的，但是你总觉得我不够格。不是我觉得你不够格，是你自己不上进，不想着赚钱。虽然我有房有车，但总不能结婚了我养你吧。我是比你大9岁，但不代表我有义务养你。我年龄是比你小，确实很多方面不够你成熟，但是我也希望你能包容我一些。我不是不想包容，是真的太累了。我和男性朋友玩你也不能接受，我被异性搭讪你也不能接受，还经常跟我生气甩脸子，我真的没精力哄你。以后我会在这些方面改正的，也不会干涉你的自由，但我希望你可以把我们的关系和所有人公开，不要隐瞒我是你男朋友的事实。只要你能上进，把心思用在赚钱上，不要耍小孩子脾气，我会考虑公开我们的关系，但现在还不是时候。有请这对情侣，有请。朱先生27岁，来自吉林，模特。方女士36岁，来自吉林，舞团领队，有请。欢迎两位哈，谈了8个月恋爱是吧？对，向人求婚是吧？求一次被拒绝一次，求一次被拒绝一次是吧？所以今天就因为拒绝跑到我们这儿来了，对吧？对。我觉得我俩没达到结婚的那个点吧，就是两个人谈恋爱怎么着都行，我觉得。然后，但是你要说结婚的话，很多时候我们两个人互相理解不到对方的点，沟通不畅。其实有的时候我觉得沟通挺多的，然后就是我感觉我说啥他有时候听不懂，很多事儿吧都做不到我心坎里边去。比如说很多事儿总得我要求他去做，然后他得去做，然后他也做不明白。
就包括我俩在一起8个月了吧，浪漫呐、惊喜什么，其实平时都没有。送礼物都得我跟他要，然后他才能给，然后有的时候还给不明白。比如说吧，有一次他总跟我说，你在外面不管多么强势啊，你在我身边做个小女孩就可以了。然后前日不6·1嘛，然后我先给他个表现的机会吧，我就跟他要了一个粉色的零食的一个礼盒，其实也没多少钱。最后呢，礼盒呢？礼盒我买了，准备了。日子到了，我也没收着啊。那我就给退了。你退了干啥呀？那不是因为我们吵架吗？完我看他生气啊，我一看他我就能想起我们争吵的过程，我只能退了，我眼不见心不烦。我后来又跟你要个雨靴，雨靴呢？雨靴我记得你买了，然后当时还挺开心的，拍视频。哎呀，你看宝贝，雨靴到了，怎么好，怎么着？然后我也没收着，我也不知道哪儿去了。雨靴我也退了。你老退了它干啥？你到底是想不想送啊？那我肯定想送啊！我不想送，我为什么要买呀？不是，我都退了干啥？我也特好奇，雨靴为啥？就是为什么退呢？就是每次就是我俩都是因为吵架而没送成。你说我看着那个东西，我也有情绪啊。我每次吵架，然后都是我去哄你，那你就不能哄我吗？你男生，你哄我怎么了？那你说你就别退，你就拿着礼物过来哄我不就好了吗？就这事儿我还教你，我还得教你怎么哄我，怎么追我，然后你还做不明白。那难道你没错吗？他一天总愿意跟我计较，我没错，你是都我的错。一天你一个连约会都能迟到的一个人，你没有错。主持人，我跟你说，就是你说别的情侣基本上不都是约会之前都是男生等女生吧？我俩反过来了，每次我俩约会都是我等他，而且我等他每一次几乎都得是1个多小时以上，两个多小时。我平时工作其实特别忙，然后我俩能有一次完美的约会就特别难。就有一回吧，就是我那段时间挺忙的，然后我寻思挺长时间也没跟他约会了，我好不容易就是计划好所有的事儿。我先跟他有一次完美的约会吧，还没等开始呢，我就让他气够呛了。我等了他2个半小时，2个半小时，我就不知道你干啥呢。我在收拾啊，在家。不，你收拾啥呀？你一个大男的，我就问你收拾啥？描眉呀，扑粉啊？我不是为了想把自己最好的一面呈现给你吗？然后呢，这一次呢，咱俩来录节目，咱俩约好4点半到机场集合，对吧？我3点半出发的时候，我给你发了个信息，我说我出发了，我就是暗示你，我让你快一点，然后你给我回个好的。然后4点半我到机场了，我给你打电话，我问你到哪儿了。我心你最多晚个10分8分的吧。那赶飞机你总不能迟到那么久了吧？你告诉我你刚上车，你咋不等飞机起飞的时候你再来呢？我也没有迟到，只不过是咱俩约定的时间我没到啊。但你能不能不要每次就是这么强势的给我，就像发布命令一样，就给我发布指令，就是在你规定的时间、规定的地点，我必须得就是这样赶到。那还有一次啊，我那个时候我发烧，我去那个诊所打针，然后这个时候他给我打个电话，他说你现在到哪儿来？现在找我。那我当时我刚打上针，我没有办法过去找你啊。你根本找我的时候，你不会问我到底我在干嘛，我有没有事。然后我就说了一句，我说我现在可能没有办法，就是现在赶过去。我说能不能等我一会儿？结果就生气了，然后把电话给我挂了，就根本他都不会听我说。然后我想，那我就快点去吧，我就赶紧加快这个吊瓶的这个速度，然后去找他。结果到了之后，我还没等说话，没等解释呢，上来劈头盖脸给我一顿骂。就你从来不会去听我说，也不会听我解释。我不是不听你说，我也不是不听你解释。你一天特别爱甩脸子，然后不高兴了，拉了个脸，我就问你怎么啦？怎么啦？你就算了，别说了，算了，别说了。我1次问你你不说，2次问你你不说。我天天工作那么忙，我有那么多事要处理，我脑子里旋转有那么多事，我天天还跟着你屁股后，我问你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了？我哪有那么多精力呀？我哪有那么多时间呢？我总问你，你不说我就不爱问了呀。再说我就纳闷，你一天咋那么愿意甩脸子呢？你每次跟我朋友出去的时候，你有过1次没甩过脸子吗？你自己说，你哪那么多气可生呢？我就一天纳闷了。大家一起出去玩，玩个骰子，喝个酒，多大点事儿啊？你那么认真干啥呀？那我输了，我让你帮我顶一杯酒，你不想喝就算了，然后你就在那甩脸子，我都不知道你在那不乐意的是啥。我朋友看着都挺尴尬的，我当时特别下不来台。然后你呢，要不然不吱声。吱声了，跟我朋友开始吐槽我，整得我朋友背后跟我说的，你这啥对象啊？以后你别领他来了。
还不领我去，因为我想去啊。我哪次不是为了陪你我才去的呀？你以为我喜欢那帮朋友吗？你也不看看那帮都是什么朋友，就跟他玩个游戏，还得出老千，然后去灌他喝酒。那不闹着玩吗？那就玩，就高兴就行呗，那能咋？能算啥事儿？你就那么认真？我就不喜欢那帮朋友，怎么了？我就不喜欢他们，我更不想看到你喝酒。我也不想喝，我不喝酒，我不出去应酬，我不跟他们在一块玩，我哪有活动能接？我哪有场子可以接？所以男生是不是不喜欢朋友，而是不喜欢他现在的这份工作，或者说他要从事这份工作而展开工作的那个环境？对，其实你要说正常的朋友，我其实是可以接受的，但是他所谓的那些朋友吧，在我看来不是朋友。我听你女朋友说也是应酬关系，对吧？啊，对他的工作反感吗？喜欢吗？或者有微词吗？可喜欢肯定是不喜欢啊，但是反感吧，这毕竟那是他的事业，我又不能去多说什么，太多的干涉可能也不好吧。那还算理性。是嘴上说太多干涉也不好，然后不领他去吧，在家就胡思乱想，跟我俩计较；领他去吧，就到那给我甩脸子。你说你甩脸子，我领你去了，你不影响我吗？就好像有一次，我有个朋友酒吧开业，然后本来是想用我们家舞团在他们酒吧跳舞的，然后给我打电话让我去捧场，那很正常嘛，对吧？然后那时候正好是我上面有一个酒局刚完事儿，然后他去接我去了。那你说他去都去了，我不能让他回去吧？我说那我就带他去吧。然后我俩刚到我那个朋友的那个酒吧，脸就拉老长了。我也不知道因为啥不高兴，甚至我一转身人都没了。我不知道你干啥去了都，真的。我干嘛去了？你说我能干嘛去？当时到那之后，你一个箭步就奔人去了，直接就跟人又搂又挎着的，还让人家给你拿包。那我还在那干嘛呀？我还在那站着吗？不是，我捧人家场去了，我下车我不奔人去，我奔你去呀。再说我当时都喝成啥样了，你不知道。来的路上我吐2悠了吧？是不是吐2悠了都？我下车我站都站不住了，然后我还得陪着笑脸我去应酬，我就讨好人家，我说白了就是。然后这个时候呢，你不在我身边，你说我挎着人家，我站不住了，人家扶我一下怎么了？然后你就小心眼儿，人家给我拎包，那为啥拎包扶我的人不是你呀？我就想问问，我怎么过去呢？我直接就冲过去，我把你拉过来，然后我扶着你，我跟他说把包给我，不用你拎，我扶他。那你上那边坐着就好看了，好还得是我朋友看出来了，然后过去哄你去了，我不知道你俩在那说啥呢。最后我舞团进酒吧这个事不了了之了。是他当时是过来找我了，他来问我是不是你男朋友？我怎么说？你不是跟我说过不让我影响你吗？那我当时我就什么都没说。就我想问问你，就是在他们面前承认我是你男朋友很难吗？我不是没想承认过你吧，对吧？我也带你见过我的朋友吧，但是每一次我想带你融入我圈子的时候，整的两边都不高兴，然后你也不想去，他们也不想带你来。后来久而久之，我有承认你的必要了吗？再一个，我跟你说过无数次了，有的时候我在谈业务、谈工作的时候，有的时候需要我一个单身的身份去谈，这样比较方便，对吧？我跟你说过无数次。为啥我没搞清楚，舞团团长谈个业务为啥需要单身的身份呢？我的舞团就是除了白天会接商演以外，然后，一些主要的业务是晚上，在酒吧那样的场所里面跳舞。所以说，如果是一个单身的身份的话，就是相对谈业务的时候会方便一点嘛。那懂了，这个你肯定接受不了呗。那你还说对他的事业没有微词呢？这就已经是核心冲突了。还有别的吗？他就总觉得，就是我是你男朋友啊，他可能总觉得就是啊，你为什么不多理解我一点儿？你为什么不多在乎我一点儿？就是老因为这些。跟我天天叽叽的，我就挺受不了的，因为平时我就工作挺累的，然后我舞团下边20多个人等着我，我带着他们去吃饭，我得去闯，我得到外面去拼，然后我还得想，当然我事业想越做越大嘛，然后我还有其他2个合伙人，就平时就是我在外面的工作已经挺复杂了，
然后我接触的人呢，我白天晚上工作我都有，我就觉得我特别特别的累。然后每天回到家呢，就是我希望他有的时候能多理解我一点，因为有的时候他刚才说，他说我喝酒啊怎么样的，我也不想去喝酒，我也特别特别的累。经济上你不能帮助我。然后平时在生活当中呢，我让你做这些事儿呢，你也做不好。嘴上说你考虑我，你嘴上说你喜欢我，你爱我怎么着的，但是你做过什么事儿啊？你做过你证明的事儿吗？我每天那么累了，我半夜回到家，就看你甩脸子，看你不高兴。我在外边有的时候我就看别人甩脸子，我回家我还得看你甩脸子。女生觉得好委屈，对吧？希望回家的是一杯热水，哪知道回家是一张拔凉拔凉的脸呢？但是男生也一定会觉得很委屈，对吧？总觉得吧，我没有为他付出什么。但是他不知道的是，我已经在付出，我已经在变成他希望的样子。他总觉得没有事业心，我不是没有事业心。他说我没有钱，我之前我是有事业的。我不是为了你放弃了我的事业吗？啥叫为了他放弃了你的事业？什么事业？因为我之前是做服装的，我是自己做生意的。但那个时候我就是因为这个工作嘛，就是我需要经常出差，就是没有时间去陪他。但是他又很介意这个事儿，我为了他，我就放弃了这个东西。你还说我没为你付出？我为了离他更近一些，我去他工作的地方，我去做兼职。结果他跟我说，他工作的地方不让跟员工谈恋爱。那好，那我就辞职。我为了辞职，我跟老板都闹翻了。还说我没为你付出吗？我为你付出的那些东西，你都看不到吗？不是，这就是你不成熟的点。你跟我说了吗？我不是想给你个惊喜。你自认为给我个惊喜啊？你跟我说了吗？我当时都吓一跳。我后来我跟你说，我说我们的队员不允许在店里跟店里的员工谈恋爱。这个规定是我规定的，我自己不能犯吧？除了他不成熟啊这些，为什么不离开呢？我其实总离开他，我总想推开他。我俩每次一吵架，我就说别联系了。然后每次他都找我，就每一次都跟我说：“宝贝，我下次不会了。”然后我理解你，然后每次找我，我就心软了又。你们的年龄问题考虑过吗？9岁的年龄差，想过吗？我说实话，我挺想有一个家的，因为我从小父母是离婚的，然后我跟我妈妈生活在一起，然后我爸在我很小的时候去南方了，然后另外组建家庭了嘛。我妈妈在9年前的时候去世了。我生活的那座城市只有我一个人，对。然后在去年的时候，长春有一段特殊时期嘛，那个时候我一个人在家待了3个月。然后当时我不是自己出来创业的，我是有一份稳定工作的那种，然后在家待了3个月，单位也发不出工资。我一个人在家，然后我没有钱，我有2、3天我都没有饭吃。没有人管我。我妈走了之后，就是我这人挺要强的，我想自己过得好一点，想自己生活得好。然后我平时什么事儿我能自己做的，我不想求别人。然后当时给我逼得没有办法了，因为我也要坚持生活嘛。然后当时我还有房贷、车贷什么需要还，我就跟我朋友去借钱。然后特殊时期过去了之后，我欠了5万多的这个外债。人生不易嘛。对，然后我当时我把我工作就辞了，然后我才出来创业的。因为我要是靠那点工资去还，我这5万多，我不知道我什么时候能还完。对，然后出来之后呢，我这1年多，我挺拼的，就是拼的我有的时候你说我36了，我这么大的一个年龄，有的时候我要跟比我小10多岁的女孩子一起出去跳舞，一跳晚上跳4个多小时。
然后我后半夜还要去排练，因为他们年轻啊，他们比我有资本的多了，那些舞蹈啊什么的，他们看1遍2遍就会了，但是反正就是不容易，对吧？那不容易，不是更应该找一个疼你、懂你的男人吗？这个男生显然不是嘛。我既然当初选择了我谋生和赚钱的这份职业的话，我知道我很难找到一个能接受我这个工作的人。包括我也不年轻了，我年龄在这儿呢，就是跟我年龄相仿的男生，成熟一点的男生，他考虑的东西多一点的男生，我觉得大部分可能也不会选择我。所以这也就是你没有推开他的一个原因嘛，对吧？来吧，老师们，你们看看吧，这对姐弟恋有什么好的方法能够帮到他们？你们还有一些什么建议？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男生有没有感觉在这一段恋情当中，你非常的力不从心？会有。看似有时候甩脸子、发脾气，但是本质上你还是低声下气的，这是因为没有底气。您不要认为他比你大9岁，作为小男生我们有优势，不是。他只是非常明白，在他同龄的男性当中，要找一个他所满意的、他所认可的，很有难度。所以在这个时候，一个小9岁的男生射来丘比特之箭的时候，他只是说服自己在适应而已。现在显然他并不适应，你们需要的是正视和面对现实，也要承认现实。如果2个人真的力不从心了，那还不如友好的分手。谢谢。谢谢国红兄。山达老师，作为一个27岁的男孩子，觉得我谈了这么长时间8个月了，一直跟你在一起，但是你就是不官宣，然后当着我的面频频跟其他的异性有一些接触，让我吃醋，我不甘心呀。照顾好一个家庭，甚至你也没有办法做好一个母亲，对吧？我要有自己的人生计划，我要在哪年我不跳了，我不跳舞了，我要干什么事情？或者我现在要积累财富，然后我要做什么？就这个你也是要考虑的。至于结婚这件事儿就算了吧，就这样。谢谢山达老师。李老师，你逼他官宣你是她丈夫，你求婚的目的嘛？对吧？他得跟他周围所有的人说，这是我丈夫，他不能再把你当做一个男朋友去隐瞒了，因为有结婚证了。但是在那个时候，你受得了受不了？大概率的可能他是还得赚钱，所以他去联系业务的时候，很可能那个时候你不是一个不被认可的男朋友，你是一个不被曝光的老公了。那个时候跟业务伙伴觥筹交错的不是你女朋友，可能是你老婆了。你想过吗？你们真结婚成功了，你受得了吗？就在这种情况下，你要跟他求婚，我老觉得形式大于内容。你就是满足一个形式，你也知道这个内容并不多，然后你也是，你就贪恋他一次一次的求婚呐，
你就贪恋他一次一次的红利啊。你对他的期待也是形式大于内容，为什么呢？因为形式能麻醉自己，对吧？你看我今年虽然36岁，但是依然有一个年轻的帅气的小伙子反复在跟我求婚。这个时候虽然我知道他对我的朋友们不看好，对我的工作环境不看好，但他在求婚啊，这个过程是挺让人沉醉的。但是我们说麻药它能止疼，但是麻药它不治病啊。所以都清醒一下。我老觉得二位，既然谁都对谁挺好的，咱这段缘分，咱不必急头白脸的分开，对吧？互相记着点对方的好就算了吧。我真心觉得是就算了吧。谢谢雷老师，米娜老师，你们才是真的毫无真爱，互相利用啊。两个人不都是喜欢彼此，都还长得不错，待在身边好像都能够给自己提供一定的这一种快乐。你怎么会听到这样的小伙子说求婚的时候不跑呢？你也应该是见过风浪，知道什么是危险信号的人呢。就因为贪他说2声宝贝吗？当一个男人认为我有权利不付出任何代价就只跟你求婚，要把你占为己有，而你都不在这个时候赶快设限赶快跑，你知道接下来以后他会升级成什么样子呢？连送你的礼物都嫌浪费，哄你也不愿意哄你，然后买好的东西要退掉，为什么？因为每一分钱我都想握在自己手里啊。我为什么明明你也让我生气了，我也告诉你我买过这个东西了，你看我买过就行了，你不必拥有，我要退掉的话钱还能是我的呀。那么你要跟这个男人在一起干嘛？听到的都是限制、挑剔、嫌弃，你嫌弃他，他嫌弃你，甚至他嫌弃你比你嫌弃他还多，你有什么好自卑的呢？大家都是靠自己的才能、才艺、坚强在吃着饭，有什么好觉得我36岁了，我还没有结婚，我的工作因为经常可能需要跳舞，穿的衣服有的人觉得可能不是那么样的，怎么着，对吧？怎么了呢？就怎么了呢？哪点丢人了呢？总比一天到晚不劳而获的总躺在那里希望吃白食，希望天上掉馅饼，希望去抢别人的偷别人的来的要光荣的多，还美的多呢。你确实站在这儿就美得多啊，有什么呢？姑娘36岁没结婚怎么了呢？36岁了我要生孩子怎么了呢？凭什么就要给自己打折呢？而且为什么打折你要打给他呢？假如他对你好，他是一个平凡的普普通通的小伙子，什么都没有，只有一颗赤诚的心，说我就是看不得你可能喝多了以后没有人送你回家，我就是受不了你晚上回来的时候没有人留一盏灯等你，我就是觉得也许你主外我主内这样的搭配是可以的，万一将来我们可以生一个女儿长得像你，我在家里我会带好她，然后我们一起守妈妈回家，哪怕她是这样的一个人我都说可以呢，可以试试呢，挺互补呢。但是他是什么样的人呢？他要你所有的荣光，要你所有能够提供给他的庇护，但唯独不要你。这就像我要你的宫殿，我要你的王国，但我要赶走你啊，女王。自己想吧。这个话翻译过来就是软饭硬吃，按您这说法啊，你那个角度是很清奇的，这个清奇的角度不由得不让别人去怀疑你是否真爱这个女孩。很简单，他是这么说的：冲了出去跟别人搂搂抱抱，别人帮他拿了包，女生说我多希望那个搀扶着我的是你啊，那个拿包的男人是你啊。他是怎么说的？难道我过去从别人的胳膊上把你拉过来吗？原话吧，原话吧。他说我在路上已经吐了2次了。这事儿难做吗？下车的时候顺手就把他搀上了，包顺手就拎起来了，你是扶着他进去的呀。你真爱他，你怎么可能放心一个女人喝成了那样还一个人奔跑呢？搀扶的不就是你吗？女生就是特别简单，其实最难的日子已经过来了，
就按照你自己的描述，最难的日子在你自己的努力下已经过来了，下面应该有一个更好、更独立的人生了。这个人生到底怎么样，一定不要记挂在某一个男人或者某一个人的身上。对你来说也是一样的。我倒觉得你大概最大的选择错误是说，你因为一段爱情进入192就要爱，真情60秒。其实我们也在一起8个月了，这8个月，可能我没有做到你希望的样子，但是我已经尽力去做了。谢谢两位，请回。来，博红兄预测一下，这段恋情其实双方都已经力不从心了。我想分手是最好的化解的办法，双不出。我觉得可能男生有点觉得伤自尊了，男生应该不会出来了，女生我不太确定。雷老师，什么叫大女主？1个反对我，2个反对我，3个规劝我，4个告诉我有可能上当。我再出来才收人心呢，这叫大女主。来，米娜老师，也算是在河边走过的，不要这一次被淹了，别出了。我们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吧，请开门。冠名播出，广电5G 192全新号段，全新体验。让爱相连，再一次的感谢中国广电天津公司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也谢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容美好，共未来，天津卫视。